安哥，不冷，你们吃吧。那我放在这里啊。健康，不要给你妈看到。你帮安哥Jack做一件事情，安哥Jack买一个新的 Game Boy 给你。做什么？很简单的，你叫你爸爸不要炒掉安哥Jack，安哥Jack很可怜的，安哥Jack需要这份工作的。喂，熊哥，你不要催我好不好？你这种人不催行吗？你到底想拖到什么时候？我不是不还，我是暂时没有这个能力。你还不起，我就让你老婆或孩子来还。哎，不要，你不要搞我老婆，不要搞我儿子啊！求求你！哎，熊哥，放下他，他不是我儿子。不要吵，静静。熊哥，放开我！熊哥，我求求你停车！熊哥，把他甩掉。安哥，怎么不吃葡萄啊？来，谢谢你啊。不客气。他是你爸？哦，不是，他是我爸的老员工。你爸做什么的？我们家是开农场的。你这么年轻，也在农场工作吗？你从小就在农场？几岁开始的？最近才开始的。那你以前做什么的？我是说，本地年轻人都很爱干净，愿意整天晒太阳的，躲在农场种菜，少见。家里的生意应该帮忙的。哦，是。不打扰了。好。谢谢你啊。护士小姐，医生没有说我什么时候可以出院？你的化验报告还没出来，还要等1-2天。晚安。晚安。这么晚了才回来？我去看美术。早点休息吧。你也是，晚安。嫁给我吧。这沙画我花了几个通宵自学的，这顿晚餐也是我亲手煮的。我要求今天的每一样东西都由我来安排。
不愿意。不是，谢谢你为我准备这么多惊喜，我真的很感动。可是，对不起。是不是我哪里做的不好？还是你觉得我不够好？不是，太突然了，我完全没有心理准备。我也不希望以后如果不可以给你足够的幸福，会对你很不公平啊。你再给我多一点点时间，我不要随随便便答应你。平安，可能你对我和这段感情还没有信心，没关系的，我们可以慢慢培养的。慢慢来吧，就像我们种的那些花花草草，也需要时间灌溉啊，对吗？好吧，我答应你，我等你，等到你愿意戴上戒指的那一天。好了，喜欢吗？剪得还不错嘛，不去当发型师太浪费了啦。别乱说话，被我爸听见，你马上被炒鱿鱼。幸亏他不在啊。喂，我觉得啊，你应该去转行当发型师，别躲在这里浪费生命啦。你的服务可真好啊，爱心满满的，给你一个赞。别拍马屁啦！告诉你一个秘密，我今晚就上 professional course。你再努力一下下，3、5年后，你一定可以成为红到国外的发型师的。真的这样的话，我就请你吃顿饭，不，我帮你剪一辈子的头发，让你美到100岁。你呀，还学会开玩笑啦？记得我第一次见到你的时候，死气沉沉的，现在突然好像活过来了。我以前老是活在别人的影子，没意思。现在我要为自己而活。老师，对不起，我迟到了。还好，来得及。
喂，今晚这么安静啊？那一大一小跑去哪了？哥应该还在农场。康乐跟朋友聚会了。哎，你在看什么？很漂亮啊。怎么？他向你求婚啊？你有没有答应啊？为什么呢？是不是怕我们反对啊？我自己也有顾虑。都怪我跟你爸关系不好，让你啊对婚姻有阴影，不敢结婚。妈，不关你跟爸的事。你知道吗？你爸那天刚跟我说，婚姻不像买彩票，要是不中，马上可以丢掉。过后呢，我想想，其实我觉得婚姻跟彩票没有什么两样。你知道为什么吗？因为谁都没有办法预测到会不会中奖。你别这么悲观啦。缘分到了，该结婚就去结吧。你跟爸对丰收真的没有意见？我当然有意见，不过也看开了，就希望啊，我们真的看走眼。以前为了找你哥，耽误了你的青春。现在我不想你为了我们耽误了你的婚姻。你别管我们怎么想，因为是你要跟他一起生活，最重要是看你自己怎么想。我真的不懂，我现在又烦又乱。有什么好烦的？要么就不嫁，要嫁就要嫁给你最爱的人，不然就嫁给最适合你的人呐！啊！Brother， 帮个忙啊，这关系到我的终身幸福。你要帮你向平安求婚？是啊，事成之后，你就是我的大舅子了。说吧，你要我怎么帮你？熟悉的月光，照亮了夜晚，像梦一场，想你在身旁，倒带的片段，尘封的温暖，回忆接不断，望着星空孤单，思念和期盼，寂寞的守望，憧憬迷惘，漂浮流浪我习惯。哥，哎，下课了。对啊，快点回去吧，不然爸会怀疑的。怎么样，累吗？有一点，不过心里很满足。那就好啊，定了方向就往这行发展。农场的事呢，就交给我和你姐。如果爸问起，我会帮你顶住的。谢啦，老大。你叫我什么？老大？对啊，你就像电影里的老大，风大雨大有你罩着，我们真幸运。老大罩着你啊？嗯。累就不要出来走。我昨晚没睡好。你可以再回去睡的，不用一面走一面打哈欠啊。我现在睡不着了，跟你讲一件大事，丰收啊，跟平安求婚啦。
平安答应啊？还没有。你以为啊，把女儿送到台湾去就没事了？哈哈，你错了，人家比你厉害，先跟他求婚。哎，这下子就把平安摆平了喽。那你要劝平安啊，叫他要考虑清楚啊。你越反对，他就越要在一起。哎，所以呢，我是故意跟他说不反对，叫他自己考虑清楚。丰收要能像健康那样，做人做事有分寸、有责任感，不花心就好了。这么早，谁呀？是宝珍啊。喂，宝珍啊，什么事？哦，莲娜，不要走这样快。你知道宝珍跟我说什么吗？他要跟他儿子提亲啊？不可能嘛，这么快。不是，他是说他改变主意，准备拿一笔钱出来入股一起做垂直农场。啊，怪不得他突然间要求要断保，原来是要把这笔钱拿来做投资。宝珍一直以来都把钱看紧紧的，这次一定是为了他的儿子。他这么做，丰收以后更可以光明正大的留在农场里。平安啊，要飞出他的手掌心也难哦。So don't forget 啊 ，half an hour later, off all the water. 富贵啊，呀，来来，啊 ，don't forget 啊，呀，什么事啊？支票给你。啊，谢谢你啊，你这么快就准备好啊？要做就要赶紧去做，对你我还信不过吗？哎呀，你真有心呐！我不知道要说什么才好啊。总之，我们一家人继续努力。是是是，我们都是一家人了，不分你我。我先去忙了，要给别人出货呢。好。贵叔，我有件事想跟你谈谈。你说。等一下我会请一个橘子农场的专家来，他叫 Jaden 是我当兵时的好朋友，我们可以跟他们合作。什么样的合作啊？他的人很爽快，很照顾朋友的，他愿意教我们水耕的技术。然后呢？然后，平安更健康，他们不用特地跑去台湾实习。Jaden他们家2年前就已经开始在做了。他们已经做了2年了。有没有回本？他们有没有告诉你？我的意思是，有了他们，我们就不用靠台湾了。我跟台湾方面已经谈好了，你不要随随便便改我的计划好吗？要不然我也陪平安过去看看啊，反正我们也是股东。你不要以为我不知道你心里在想什么。平安去台湾是去工作，不是让你过去陪他游山玩水。你们是股东又怎么样？垂直农场的事，还是我说了算。平安跟健康去了台湾，农场就没有人了。康乐经验不足，你妈、我还有老梅都老了，年轻一代就靠你了。你可以认真一点，拿出一点本事，让我们看看你对这个农场还能做什么。去帮他们出货。等一下，我再跟你说一次，我做事是很讲原则的。生意上，我们2家可以继续合作，不要把你私人感情拉进来，影响工作。你不是要忙吗？去忙吧。平安啊，你有没有注意到，丰收最近真的改变了很多？说老实话，要不是看到丰收对垂直农场这么有诚意，我也不会把钱放进去。
我不是对你和你爸爸没有信心，我只是不相信丰收他那张嘴。珍怡，我们不会让你失望的。垂直农场是未来的重点，政府也很鼓励，所以我相信一定会有前途的。这些我不懂，我也不敢乱讲。只要有你看着他，你们做什么，我都放心。嗯。平安啊！谢谢你接受丰收。我知道你爸爸妈妈一直看不起他，难得你不嫌弃他，给他这个机会。他的人挺好的，不过很多人都不了解他。其实这几年，他也过得很委屈。他爸爸的死，你哥的失踪，还有李琪琪突然不告而别，给了他很大的打击。我知道，可是现在他真的不一样了，是你改变了他。他现在这么积极，想做垂直农场，也就是要表现，要证明给大家看。他做的一切，都是为了你。我知道。平安啊，我可以问你一个问题吗？可以啊。那个戒指，你可以收下吗？丰收最近晚上都睡不好，我看了都很心痛。台湾的老陈喜欢这个，记得要送给他。这些礼品要给谁谁谁的，你都记得吗？我都记得。燕窝是给黄叔叔的，基金是给他的生意伙伴啊，还有这个低基金是我看了。我还是写清楚，传短信给你比较好。那也好，我会照你的意思去做的。礼多人不怪啊，我们要靠人家的地方还很多。啊，这个给你啊。这些钱是给你们两兄妹在台湾慢慢用。爸，不用了。要的。你听过“穷家富路”这句话吗？一个人在家里怎么穷都行，在外面就一定要多带一点钱，会比较方便。谢谢爸，用不完我再还你。我的钱以后都是你的，两父子不用算这么清楚了。趁这一次去台湾呢，要帮爸爸给你妹妹洗洗脑。洗脑？帮他把脑里的丰收给洗掉。爸，我知道你的意思，但丰收不是坏人。虽然他不是坏人，不过他不适合平安啊。你妹妹个性简单啊。要的是一个实实在在可靠的男人，像丰收这种花蝴蝶不适合他。你要多劝劝你妹妹，婚姻大事还是谨慎一点比较好。知道了。我去台湾之后，记得要帮我浇水。你好像关心向日葵多过关心我，又乱说话了。不是吗？你不在的时候，我也需要爱的灌溉啊。
懒得跟你说，我先去忙了。为什么会在这里种向日葵？你很喜欢向日葵吗？怎么从来没有听你说过？有机会再告诉你吧。快去工作，不然我爸要说你偷懒了。努力一点，证明你自己，不要让娟怡担心。好，就听你的话。我现在就努力给你看。把手伸出来，我有东西要给你。怎么不见了？你在找什么？糟糕！哎，会不会是掉出来了？没有。哎呀，到底跑到哪里去了？你在这里帮我找一下哈。哦。吴丹华，你不要把这件事告诉你爸妈好不好？他们知道的话，肯定会觉得我很糊涂，不放心把你交给我。不要想这些了，快找吧。啊，好。应该不会不见的，一定是你不小心放在哪里了。会不会在家里？不可能啊！早上我来开工的时候，戒指还在我身上，一定是在这里弄丢了。你也真是的，带来这里干嘛？想说，一有机会就向你求婚啊，希望你回心转意接受我。没想到。怎么会找不到呢？这戒指呀，要不就是自己长了腿儿，要不啊，就是我们农场里有鬼。哎呀，小马哥，你怎么还拿起放大镜了呀？这么大的戒指，你看不到啊？你老花呀？在漫画里头都是这样找东西的。你怎么还玩起了侦探游戏呀？这戒指要是找不到的话，谁都别想回家。该找的地方我都找过了。对啊，怎么可能会不见呢？你有听过鬼遮眼吗？别说这些了，继续找吧。什么时候出院？我也不知道，现在每天在做物理治疗。你休息吧。李叔，哎，来啦！哎，老板、老板娘，大热天的还来看我，真有心呐。哎，你今天的气色很好啊。康复得很好，不过还是不能下来走动。那你就好好在这里休息，等好了才回去。现在你回农场也没有人照顾你。是啊，没错。我们买了水果跟饼干给你，慢慢吃啊。不要再买东西啦，我一个人啊吃不了这么多。哎，老姜，来，拿点去吃。我一个人啊吃不了这么多。你是？啊，当年我开餐馆的时候，你帮我开车的是吗？你叫什么名字啊？你是叶老板。阿 Jack， 他是阿 Jack。哎，对，我想起来了。老了，我们才老啊，老到你都认不出了。哎，没想到啊，你还是我们老板的前司机。这世界真小，原来你常常提的老板就是叶老板。真的是好久不见了。哼，是你不见好久才对呀，一声不响的就不见了。这些年你去了哪里啊？哎，说来话长，记得当时都快要过年了，
我正准备回马来西亚老家，结果在半路遇上了车祸。那怎么没跟我们说？当时我脑伤得很严重，昏迷了几个月，医生还差点拔掉我的氧气管。哎，这么严重啊！送进医院的时候，我的手机和身份证都丢了。我记得，当我醒来的时候，已经是过了3、4个月后。后来，我的家人就直接把我送回家。这些年来，你们都还好吗？当年我儿子也失踪了，我一心想找回他，没有心打理餐馆，后来把餐馆也关了。儿子失踪。可是现在他回来了，健康，过来。你还认得他吗？他就是你小时候最喜欢的 Uncle Jack。我记得小时候家里环境还不错，家里还有个司机。我被抓走的时候还跟他在一起。不认得也不奇怪，都过了那么久了。有印象，只是不认得。我在你的时候，你还很小，我也不认得你了。哎，大家别站这，坐下来聊。这么多年没见啊，一定有很多事要聊的。哦，你们聊吧，我先去回个电话。其实啊，我有些话想跟你说。你爸妈在不方便。走。我手上还有些老本，大概几万块钱，你帮我保管好吗？为什么？我们永远都不知道，意外和明天哪个先到。有些事啊，还是趁着清醒的时候早好准备。我想认你做干儿子，以后我的事全部交给你处理。有你在，我好像有个希望，有个亲人在身边。你答应我好吗？美叔啊，叫你一声干爹当然没问题。至于钱，我担心你儿子知道了不好吧？他们啊都很有本事，都是公司的大主管，不在乎这些的。更何况你只是帮我保管。那好吧，我发誓，我1分钱也不会用。今后如果你有什么病痛需要钱，我再拿给你。这件事就我们2个知道，我们啊谁都别说出去。对不起。对不起。没事，忘记了。
今天晚上应该很好睡，有人帮我免费洗头按摩，太好了！以后有这种事尽管找我啊。好啊。怎么还没好啊？没那么快好的。难怪你刚才洗头的时候需要戴手套。对啊。你姐不见了戒指，应该很难受吧？会不会有阴影啊？你怎么还在问这个啊？你到底是关心我姐，还是我的未来姐夫？梅叔和苏东姐都说，你想讨好丰收哥，是真的吗？我在讨好他？嗯。很奇怪吗？我在农场做工，当然要多接近那些可以帮助我的人啊。你爸太严肃了，否则我也会巴结他。真的？啊，不然，你认为我会爱上他？别恶心啊！我坦白跟你说一句吧，他这个人不可靠，你姐嫁给他不会有幸福的。那，你觉得我这种男人能不能给女生带来幸福？你还行吧，至少比他可靠多了。我会给你75分，他只有0.75分。好啊，那我们几时开始？什么几时开始啊？当我女朋友啊！我跟你开玩笑的啦。不好笑，以后不准开这种玩笑。妈，你在想什么？你干什么？你要出门？你晚餐吃了吗？没什么，我只是画玩玩的。好久没化妆了，蛮好看的啊，你画不画都很好看。撒谎，我才不相信你哦。我知道，我老了。不会啊，你不用安慰我了。老不老，我自己看得出来。你呀，老是晚上不睡觉，这样子很伤身体的，又容易生皱纹。都跟你说了那么多次，你都不相信。这些都是我给你们准备的药。你很怕输哎，需要带这么多药吗？什么怕输？这叫做有备无患。好，那就带吧。喂，美叔。哦，好。什么事？是美叔啊，他叫我到医院去。美叔，你没事吧？你到底是谁？现在人家都在质疑你的身份。
如果你说你是叶健康，那你还记不记得，在你失踪前的15分钟，发生什么事？你快说，如果你真的是健康，为什么第一次见面时，竟然认不出他？这么重要的人，你不可能会忘记。你说啊，记得当时我跟你说过什么吗？你说要帮你，没错。还有呢？拐走你的人是谁？你知道吗？就知道你不懂。我看连真正的叶健康也未必懂。好，我承认，我不是叶健康。为什么要欺骗我们？都是你这个混蛋，健康才会被人拐走。到底是怎么一回事？说啊！说啊！抓他的大耳窿，误以为健康是我儿子，才把他抓走的。后来他们发现绑错了人，知道事情败露会被告发，才把健康转卖给人肉贩子。我承认，是我害了健康。你快放手！你会吓死他的！你把他害得多惨，你知不知道？熟悉的月光，照亮了夜晚，像梦一场。想你在身旁，倒带的片段，尘封的温暖，回忆接不断，望着星空孤单，思念和期盼。寂寞的守望，憧憬迷惘，漂浮流浪我习惯，往黑夜的远方寻找回家星光，守望时光倒流的魔法，想回到你身旁。